好的话说，老花用那个康乃馨跟石竹什么区别啊？哎，这个东西你怎么说呢？这个你这么看吧哈，这个康乃馨呢，它会比较长得粗壮一些，石竹就长得稍微小一些。你这样明面上看的其实都差不多，为啥呢？因为他们是一个科的，这啥意思呢？你比方说，我跟刘德华都姓刘，明白了吗？我们的祖宗都是刘邦，是吧？你问我们跟刘邦什么区别？没啥区别，都姓刘，是吧？简单的一概念就行了，然后你不要太过于纠结，你就看你喜欢哪个。花量要喜欢比较这个开花单个头比较大的话呢，您就选择康乃馨；如果说喜欢这种小一点更耐寒的话呢，您就选择石竹。这种花虽然说开的小，但是它量多；它开的大，它量少，这个你自己选吧。好，咱们接下来叨叨一下它们的养护。好的话说，老万一我养过这个花，夏天的时候就死了。我跟你不知道无数次的跟臭宝们说过，在夏季高温的时候，尤其是咱们爱盆栽的小伙伴，他们会陷入短暂的休眠，就是啥呢？就会先是睡觉，知道吗？尤其是到夏天那会儿，你怎么着呢？你就等到它，哎，天气很热的时候呢，大家玩盆栽就放到稍微凉快一点的地方。你比方说放到你的北阳台，只要散射光很好，或者西阳台、东阳台都行，通风凉快一点的地方。你就别大太阳将近40度，你给它招呼。您知道吗？你去上班了，你的花花草草在阳台上30-40度，它在那里抵御的那种炎热，它肯定扛不住。你回来倒好，不闻清空照白。又是整水又是整肥，它短暂的休眠本来就很虚弱了，你还给它施肥换土，这整那的，它肯定驾鹤西去呀、啊。哎，它不缺少这些个物质需求，它缺少的是爱，明白了吗？宝，不怕冷啊，基本上都不怕冷。那好的话说，我养养怎么着呢？看完花呢，大家有时间的话就稍微剪一剪，梳理梳理，对吧？放到通风好一点的地方，光照给足一下。其余的时间呢，就是干了再浇水，可以把手摸进去啊，干了您就浇，别忘了浇水就行了。夏季高温的时候也是别忘了浇水，干了就浇。那么用土这一块呢，尽量的选择一些松软透气的哈。现在养护石竹也跟大家伙不止一次的说过，稍微上点档次的植物呢，都在用一些泥炭土了，这种长得根系会更棒的。咱们家现在也有掺好配好的那种麦。用肥料的话呢，大家可以选择花多多二号或者通用型的。那气温呢也给大家说个差不多了，别的没啥了。希望花友们喜欢的话呢，就可以来咱们家啊，也有了这个东西哈，29.9元三盆，三个不同颜色，石竹康乃馨的给随便给你整了，好吧？还喜欢什么花可以告诉老花姨，老花姨给你整点，觉得不错，记得点个赞，老花姨，一会儿聚在一，拜了。嘿嘿。